好，是川普今天要就职了。观众朋友，在台湾时间今天午夜过后，他就要宣誓成为美国总统。可是呢，在宣誓前，他办了一个晚会，晚会上面的出现人事物哦，其实是一个指标。我们先来看看呢，这个晚会啊，是一个非常像 party 这样子的一个场合。川普高呼说：“我结束美国4年的衰落。”并且我们看到马斯克也是出尽风头，他带着他的儿子哦一起上台。那川普就说，马斯克是少数需要保护的天才之一。问题在这里，你的这个胜利晚会宣誓之前的晚会，居然没有看到你的副总统，反而是马斯克在上头哦，在舞台上头。所以路透社就说，马斯克其实就是共同总统。现在很多美国人也都这样讲，这个马斯克未来可能会垂帘听政。而另外呢，我们看到呢，川普呢在上任的前夕啊，即将会签署很多的行政命令，有人说是100道，有人说是200个行政命令。其中让大家这个觉得很惊讶，也有人不惊讶的是这个行政命令来自于一个独家的新闻，说是川普第一个行政命令的这个下来的是男性或者女性，在这个国家只有2种性别，你只能是男性或是女性，没有所谓中间的模糊地带某种程度呢，这跟以前民主党在执政的时候呢，一个很大的翻转。而另外，我们看到美中的关系也是外界都在观察的指标。川普就职前夕，我们看到韩正跟范斯这个副总统见面了，讨论贸易等相关的议题。而川习不是通话了吗？在上个周末我们看到中国的官媒就盘点了5个细节，说是川普积极到让人感到惊喜。这一通电话大家都知道是川普主动致电给习近平的，那中方是被动的配合。而另外呢，2位领导人都用伟大来形容中美关系。那川普非常的急因为这个电话才刚刚挂了，他就立刻发推特说刚刚我跟习近平通话如何如何巴拉巴拉。那第4点是双方都有同意有一些原则。对于习近平所说的红线川普有听进去讲的跟台湾有相关。而另外，川普表态中美联手可以解决世界上所有的问题，过去拜登总统其实没有说出口。另外大家也都知道社群媒体在美国的影响力，在全世界的影响力都很大。中国大陆出来的这个 TikTok 现在呢在美国有一番的峰回路转，本来说要把它禁止，把它下架，可是现在呢只短短的暂停服务几个小时，不到1天，14个小时之后呢，川普就宣布这个禁令延期到90天，3个月所以现在又可以用 TikTok 在美国。那我们看到川普的交换条件是这样，他说如果让美国企业拥有他的50%的股权，就可以恢复你在这边用。那除了这个政府的政策之外，美国民间对于这个 TikTok 的反应是什么呢？我们可以看到呢，在禁用的期间或是之前说是要把它整个给撤掉很多美国人其实是不依的包括小朋友，因为他的用户很多年纪都非常轻可能低到10岁左右，有很多儿童据说打911去抱怨说怎么可以没有这样子的社群网络呢？那马斯克他也喊不公平，他说这个总统让 TikTok 回归，可是我的 X 在中国却被禁，所以是不是有一个交换的条件呢？你们可以在这个美国备用，那我的 X 也希望可以在中国备用。而另外我们看到呢有一个替代的一个 social media 叫小红书，其实在台湾也有很多人用也是青少年为主。那现在呢美国人也开始用了包括因为过去知道说 TikTok 可能被禁所以很多人转到小红书上了。我们看到小红书也在抢客户它1月19号推出最新版本新增加了一项服务，叫做一键翻译。你只要按一个钮就可以中文英文无缝切换所以你不懂中文的一些美国网友或是英文的使用者就可以很了解上面的这个很多人上传的影片到底在说什么了。所以你可以看到有很多的网友跟着这个中国的这些博主学做中国菜，主要是因为农历新年快来了嘛所以大家都在学什么面食啊、虾饺啊、拍黄瓜变成一股风潮了。另外我们再来看看一位
这个美国的网友他用了小红书哦，有一些感慨，我们来看看。I went round to my grandparents' house this morning and they both downloaded Red Note. And my granddad, who honestly is like low-key racist, was like, Trump will save America and was going to vote for reform, is now pro-China. Like, this app has changed the world. Like, 好，所以你用了小红书，你就变成是中共同路人，大概这样的概念，在台湾我们已经很习惯了啦。好，来亮哥，不了，小红书它没有政治内容啦，它是选你个人的兴趣啊，所以就是最贴近你生活的互动啦。所以这个东西就是哦，原来你也是跟我一样的地球人啊，那本来对你是有很多成见嘛，那就发现其实你也跟我一样啊。每天在关心，比如说就会问啊，说，你学费多少啊？那就有一个念法学院的说，在中国念4年法学院是多少钱啊？那美国人就哭了啊，说我学费好贵啊之类的，都是这一类的啦啊。所以我觉得中国大陆倒是可以去思考，可能用这一类的没有政治的这种 APP 啊，反而更容易类似那个免签到中国的效果了。那而且这个是不用到中国就可以，你如果拿旅游，你就会看到一大堆中国的景点嘛，啊，所以我就是觉得这没什么好去批评，而且我们台湾大量使用的是国中生啊，对啊，就青少年啊，因为上头很多美妆、旅游，还有饮食、美食这样子的讯息。我跟你讲，我是发现学语言非常方便哦，而且都是一键切换吗？都是老外。不是啦，学外国语啦。哦，上面可以学。你学德文、法文、日文、西班牙文、韩文都非常方便。哦，有一大堆都是个别国家的人，他就来教你。你说是真人吗？小红书当然是真人啊，还 AI 嘞，都是真人，都是真人。我认为这是我看过学语言最方便的软体，就小红书。所以我是觉得很多是你没有上去用，所以你就不知道。人家有进步在哪里你都以为他是跟非洲一样啊，或者是万恶共产党啊之类的啦啊。那这个情况其实台湾也蛮多的啦，啊，所以我是觉得至少让你用正常的眼光看中国啦，因为那个绝对不是装的啦，那就是普通人嘛啊。那这个中美关系是这样啊，我觉得川普你不要忘了，他2016年也是这样，他先去访问中国，然后习近平不是又去回访海湖山庄？那一个是都是2017嘛，2018贸易战就来了，先礼后兵。对，所以我跟你讲啊，不过现在川普，我认为他有的筹码在变少，因为你要知道，当年是还没有贸易战，还没有科技战，所以中国大陆没有想过你会来这些招嘛啊，那现在你已经。中国大陆去年的贸易顺差将近1兆美元，啊，那它很多东西都已经可以自己做了，而且连经济学人都不得不承认，中国制造2025基本上是成功了，除了半导体之外，啊，所以川普可用的筹码变少，比如说科技战，目前中国已经有1400多家公司跟个人被制裁，那你川普还剩下多少？你还能用多少啊？那中国的关税目前就19.3啊，那你还要加多少？你加了之后会不会先打到自己的中下阶层？会不会先引发通膨？就是类似这些问题啦。那还有美国，你要弥补贸易顺差，你势必要让中国多买点东西嘛。那中国一定会跟你抱怨啊，说你很多东西都不卖我。所以我是认为啊，那川普有一些问题，你不跟中国合作，还真的不容易处理啊。比如说他说他前3天就打电话给习近平嘛，那第一个就讲到贸易顺差啊，那第二个就讲到芬太尼的问题啊，还有它里面还没有写到的是俄乌战争类似这一种你认为谁跟普京讲话比较有筹码？会是你美国吗？当然是中国。俄罗斯会相信你吗？对不对？所以我是觉得，他如果第1年要有明显的政绩啊，我认为他确实他想通了，就是要跟中国要先合作，
先拿到一点政绩再说啦啊。那这里面就是你前面提到，马斯克就是一个很特别角色的人，因为他好像又不用负责任，可是也有相当分量，就是这样啊，所以他也到欧洲去搅局啊，去支持极右翼啊，那到中国，马斯克还先派他妈妈去当先遣队，对不对？他妈妈还住在上海，所以我认为马斯克跟川普在中国可能会有一些化学变化了。那可能中国大陆会因为这样，那决定有一些就看美国如果愿意，我们就来合作吧。来请教严老师怎么看川普今天就职未来他会怎么做？我觉得当然，川普因为大话讲得很多啊，所以他必须要喊这个他未来4年会带来这个美国的繁荣，然后结束这个拜登时代的衰落啊。那可是事实上，到底他能不能够兑现？就是你外交上面，我觉得第一个就蛮辛苦的，因为你也想结束俄乌战争，看起来普丁好像也没有那么买账嘛所以你这个时候可能还是需要中国一些至少能够做一个调人吧帮忙一下。那我觉得这一点他为什么会选择要跟习近平通话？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在台湾应该要注意到的因为前面我刚才真的不想讲，我们刚刚前面讲大罢免我们都还搞不清楚，我们现在台美关系很紧张，还在搞大罢免，我不晓得我们政府在想什么，因为新的这个整个变化看起来不仅是这个美国跟台湾的，然后包括这个日本跟美国跟大陆的，日本跟大陆都出现了一些变化，那我们是不是应该有一些反应？好，那回到川普，我觉得他会用行政命令做很多的事情。那你看，大家一开头都以为说，好像 TikTok。就是最高法院是9-0对，9-0，对，川普说没有我继续使用，所以你就晓得说，川普根本不在乎，即使我们讲说有过去他自己创造出一些民意，觉得 TikTok 非常危险要禁，结果发现好用，自己用上以后，现在回过头来又可以了那当然，我觉得这个他让他可以，会不会？将来就是马斯克也可以跟大陆说，那我的这个 X 也可以在你那里，我觉得会有一些交换。但我们可以看得出来，川普就是一个作为交易式外交的总统所以他上来以后，他一定会把自己手上的筹码拿出来看一看，然后能够换什么东西，特别是要换一些让他看起来就是好像他赢的这样。虽然可能输掉了理智，但他面子一定要赢。我觉得他上来最先的就是要让他的支持者觉得说，我们这次转回来投你是正确的，我们放弃了这个拜登有些中间选民不再投拜登，那这一次来投你的话，至少你要给人家感觉上他们做的决定是对的，否则的话，你现在看起来马上你的这个一些提名的人选，包括国防部长海戈。那个赛斯非常危险的，我觉得你看他如果在这个听证会里面讲的话，哇，我觉得我是共和党员，我投不下去的因为这会有反作力的所以他应该要去考虑一下，你是不是要让你的选民能够得到信心，然后这些议员也愿意来支持你提名的人这个是他第一任上来，我觉得当然很重要。那小红书。我自己是没有用，但是我看人家介绍，不是今天大家都收到了一个，就是说直接翻译得陇望蜀First Greenland then Canada 就我觉得说哇，翻译的不知道是真的还是假的啦但是我觉得翻译的还真好，就是非常到位的一个翻译。那我觉得你如果有这些学语文真的是会很快让真的省了很多的事。那而且我觉得大陆这个。那些美女翻译可能也都需要这个，没事看一下对他们翻译那种中国成语会有很大的帮助。对，来请教彬哥。我觉得幸好马斯克是在南非出生的，不然的话看起来他真的要当他接班人那样子。我接了一份的时候紧张死。对啊，因为我觉得这看起来马斯克对这个川普对马斯克的倚重是更胜于范斯所以这个是很明显的。那但是问题是。就是他是不是可以透过马斯克，然后跟中国产生一个新的化学反应呢？其实我觉得未必见得，因为比如说像马斯克说，那
我们现在 TikTok 会让你继续在美国啊，可是你的 X 可不可以让我在中国大陆？对，我觉得光是这个，恐怕中国大陆就很难点头，因为中国大陆的政策就不是这个样子了。而且中国大陆会说，周厚之又不是中国人，周厚之是新加坡人，你怎么会管到我这边来呢？所以我觉得这个当然各有各的一些立场，这恐怕很难克服。但是我必须说，川普为什么这么急着打电话给习近平？因为他必须要先稳定一个中国这边的东西，因为他现在上任，他马上要面临很多很多的问题，包括乌俄战争怎么解决，加沙走廊这个停火又僵了，因为现在又出现变数了。那恐怕他上任之后，很多东西都要赶快去解决，然后他自己又要签这么多的行政命令，因为他第一任的时候就是这样，就一上任就签了一大堆行政命令，然后呢，这会对美国社会甚至全世界带来很多冲击。那这个冲击他挺不挺得住，其实都是个问题。所以对他来讲，能够先把中国大陆这边先稳住，对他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可是这样能稳多久？我是抱歉，我是直接看坏啊。我认为中美到最后毕竟还是会走向冲突，因为这个是基本立场的问题，美国不可能容许中国大陆逐渐发展超越它，所以一定会有冲突出现。那就看川普怎么去解决这个问题。那至于这个 TikTok 现在暂时又回来，你知道美国已经有人去拿，就是因为不满这个 TikTok 被禁，就去烧众议员的办公室，就还好没有出现人命哦。所以这个反弹情绪是非常大。那经过这一波，我觉得美国是偷鸡不着18米。你不但 TikTok 没有禁掉，结果你还让他们多发现了一个小红书，结果反而让他们更多接触，从另外一个角度去接触了中国大陆的社会跟文化。所以我觉得美国真的要去想想看，光用禁是有用吗？在现在这个网络世界，你是不是应该要去发展一个能够更吸引其他人能够取代 TikTok 跟小红书这一类的网络平台？我觉得才是美国该想的作为。我们看到呢，川普就职，可是同一时间我们也可以看到辉达的这个黄仁勋啊，他在亚洲这个地方，很多国家都来巡视，包括他离开台湾之后飞抵了中国大陆，因为在这里他有工厂有公司，所以他去参加尾牙。到了北京之后呢，他也很多人带他去其他地方看。那我们可以看到呢，他来参观华为有人给他一个华为的3碟机大家请导播让我们看一下这个画面。他拿起这个3碟机之后，觉得说这个手机看起来是蛮厉害的那大喊不可置信。而另外我们看到呢，这个黄仁勋为什么不出席川普的就职大典呢？很多人都抢破头想要去参加川普的就职典礼可是我们看到包括马斯克啦、贝佐斯啦，还有包括祖克伯这些科技巨头都出席了，就唯独黄仁勋看起来不想要去。那是有什么样的可能性呢？外媒就说有可能是因为他没有捐钱，所以遭到川普忽视这是来自于彭博社的报道，说是辉达可能没有承诺要捐钱给川普协助就职典礼的举办有关系，所以他没有这个参与这一场所谓的就职典礼。而另外我们看到黄仁勋在北京的新年会登场亮相，说人工智慧是新时代的开始。那大家都在看未来的世界跟现在可能不一样了，包括在战场上面也会有改变。中国大陆现在在积极做的一件事情是 AI 在应用在战场上面，包括你看到最近中国大陆的企业鸿准防务就推出一款名为弘毅前锋的新型战斗机械狗战斗机械狗，它可以配备所谓的单枚导弹加发射器。大概这个约台币85万就可以买下这一个所谓的机器战狗，那能够一次覆盖一个排级的阵地，对轻装甲目标和狙击手有强大的杀伤力，所以未来可能不需要真人了。包括你看到北京要举办机器人的半马赛事跑这个所谓的半马都用机器人来跑，而深圳你也可以看到人形的机器人在街头散步所以像是电影的情节可能未来在我们的周围都越来越多了。美国的《时代周刊》并且非常惊讶他说奇怪了，美国不是一直围堵中国的科技吗？怎么在这么严密的围堵之下，中国还是追上来了呢？他们从这一些各种方方面面的发展都觉得有一点不可思议，说是不是有人开后门还是怎么样那另外呢，中国大陆的 EUV 技术也大突破了，这是来自于媒体的报道说ASML 沉默
不敢相信哦，这个到底是哪个环节有问题呢？不是说都防堵了呢？小院高墙是不是也做出了另外一番景象呢？我们看到呢，中国大陆在新能源车，也就是电动车上面的成绩可能全世界都知道可是如果摊开数据来看其实很多人也觉得不可思议。包括中国大陆的新能源车全球占比会达到70%已经达到了70%，这是去年我们看到的数字，69.6%这样的市占率。而另外我们看到呢，比亚迪作为这个新能源车的大厂，它今年的目标也公布了在自己的内地的市场要续发，那全球的布局要加速说是今年年底，巴西比亚迪工厂的产能将达到15万辆把产能开到最大。而全球最大的汽车运输船，在这个时间点，我们看到也启用了，地点在深圳这个目前在扬州这个叫做深圳号，它是一艘滚轮船，出了船坞那未来如果说你要把这些做好的能源车运到海外去，就用像这样子的船来做一个运输所以方方面面其实一条龙都考虑到了。来请教亮哥。我觉得黄仁勋可能把这个事情想得太简单了啦，因为他已经是世界前3的公司了，那在人工智能晶片又这么领先，你说你这样可以跟美国政府都没有交往，这简直匪夷所思啊！我们来举例啦，台积电跟美国关系已经够好了吧？台积电这次它第一场就生产4奈米，结果台积电拿到了补助是66亿，英特尔这种烂公司他才做到10奈米，他拿到110亿。拜登几乎所有的政策，第一个想到的就是英特尔，然后第一个想到就波音，第一个想到的是美国钢铁。你看我是不是讲了3家烂公司？所以我跟你讲，这个你已经到了这个级别了，因为我刚刚讲那3家公司以前都是美国一流的公司嘛，所以他们的政治的根都很深的啦所以美国再怎么样也要救你啊！明明日本钢铁买美国钢铁，对美国的经济是比较有利的那美国政府就不这样想他硬要救你那你已经到这个级别了那你跟政治还这么远，我跟你讲搞不好哪一天你就被美国政府就扶植另外一家公司，就把你给取代了。这个公司不是不存在你不要低估比如说谷歌会不会来做 GPU？会不会去故意支持 AMD？ 你不知道嘛所以我觉得这样思考太单纯了啦。像这种世界顶级的公司你跟那个政府没有特殊的关系你真的到了危机时刻，你就知道厉害了。比如说那个 FB，祖克伯对川普谄媚成那个样子，这个态度前后差很大。对然后民主党人都在笑他可是他没有办法因为川普可能就用司法部来整你所以我是觉得他把这个美国的经济想得太简单了啦。我跟你讲，美国的一流的公司100%背后都是政府啦，100%啦比如说苹果手机的 Siri 是谁给的？军方给的啦。谷歌的 Google Earth 军方给的啦，怎么可能没有这种东西呢？我只是随便举例啦那我觉得中国大陆是这样，因为它那个 GPU 不容易拿到最尖端的嘛，所以它为了在人工智能上竞争，大概有2个策略啦。第一个就是它在各种软体上做改进，像最近最有名的就是那个 DeepSeek V3嘛，很多人就觉得很奇怪，奇怪你的效能怎么那么好？然后 GPU 只用1/11，然后人家后来因为它是开源的，所以它的整个论文就登在网络上美国有很多专家去研究，它每一个软体都做改良，不是 GPU，因为它做不出来就是说人工智能的速度，事实上从软体上改良也可以有一定程度的进步了像李开复也在做类似的事，所以我的意思就是说，中国被逼到了，他要有他适应的方法。那他们的做法就是，
我 GPU 没办法买那么多嘛，我说尖端的，所以我就在软体上改良啊。那另外一个就是它的应用面，他们就极强调应用面，所以它的应用面的专利啊，远远超过美国。所以我是说，这种东西都是这样啦，就是你好像看起来他又活过来了啊，因为他反正我要找到我的出路啊。就跟侏罗纪公园一样，生命一定会找到出路。对啊，科学、科技也会找到自己的出路。好，我们进一下广告。川普新政2.0震撼特别报道，川普重返白宫，全球严阵以待，经济战略、外交布局将如何撼动世界？全方位深入分析。1月21日锁定 TVBS 56频道。好，我们来看黄仁勋，他的动作最近也蛮多的，到底他未来会往哪个地方布局，往哪个地方更倾斜呢？请教老师。我不清楚他到底这个葫芦里头卖什么药，可能我觉得说他今天在这个农历年前，到中国大陆一趟啊，至少啊，从大陆的眼光来看，可能要给他一些东西吧，更多一些啊。那是不是就是我们刚刚前面也提到，在这个 AI 领域，大陆花了很多的钱，然后投资有一些成果，说不定黄仁勋看到一些东西我们没有看到啊，就大陆有一些的发展，对他来讲是觉得说可以，电动车对，跟 AI 结合，对，跟 AI 结合了。那另外就是我们回头再想一想啊，就是美国过去所有他对一个新兴挑战的这个国家，从俄罗斯的这个军事到日本的经济，到欧盟的这些所谓的价值挑战，它每一个都是我们有一点像说，诸葛亮安居平五路，他就把他们都打退了。但他没有碰到一个中国大陆是全面跟他挑战，全面跟他挑战的时候，他传统的经济。这个寄出这些关税要处理，高科技的也要处理，军事上面、安全上面也要去竞争。我觉得太多了，所以他没有办法全面围堵。我觉得大概就是我有时候讲说，如果有能力啊，譬如说我们在学校教授也是一样，你今天有些人说，想用意识形态来挡住他升等，但是他就是写的 paper 比谁都多，不管你是不是看意识形态，你都没办法挡住他。那我觉得大陆现在对于美国来讲，可能就到了一个地步，就是说它的发展太全面了，你要围堵真的很辛苦，那没办法全面围堵，可能就会有突破点，它可能有一些地方真的是被你伤到了啊，譬如说对于我们讲说关税部分会有一些影响，但是有一些它确实真的是美国怎么围堵都没有围堵到。是好，我们先进一下广告。川普新政2.0震撼特别报道，川普重返白宫，全球严阵以待，经济战略、外交布局将如何撼动世界？全方位深入分析。1月21日锁定 TVBS 56频道。好，请教彬哥。其实这几天这个中国大陆机器狗这个东西对我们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威胁。我觉得大家不要小看，以为这只是个玩具。你要知道，这机器狗它可以不吃不喝，然后就埋伏在岸边或埋伏在草丛里头，我等你好几天，然后等到那目标进入它的射程范围，或是战争要发起的时候，它就突然之间冒出来攻击你，你根本没有办法知道。所以这个其实是很可怕的一个武器，而且对比因为印度陆军最近也在展现他们的机器狗，就他们那个机器狗居然是一个人要拿个遥控器在背后跟着走。那边遥控，那个差距太远，它这个是完全 AI 的，它就是它自己会去判别，远端控制，远端也可以控制，对，所以它有部分的 AI 功能，但远端也可以去控制它，所以这个其实它造价要这么便宜，这代表什么？你知道？代表解放军未来很可能会大量制造这个东西，那大量制造这个对我们战场威胁就非常大。你看我们现在还在想说，万一他来的时候要跟他打巷战，你跟他打巷战。跟这只机器狗打巷战，你怎么跟他打？所以这个都是问题，我们要赶快针对人家科技的进展，去赶快想出对策出来。那至于机器人，我最近看到几个中国大陆机器人发展的影片，他们的进步真的非常非常快。你知道，甚至我觉得他在某种程度上，甚至已经超越特斯拉。因为我去年看到特斯拉2代的，他那个机器人走路的时候，还是有点小碎步啊，这样子看起来不是很稳。
那中国大陆这个机器人，他们最近好几家公司都推出新的机器人，走路越来越稳，然后前进后退，甚至做各种奇怪的姿势都可以做得出来。然后所以他们现在要办这个机器人半马这个比赛，所以其实那个其实就是一种借由比赛来求取大家互相的竞争进步。大家记不记得以前曾经美国跟日本流行过那种机器人大赛，就是互相打看谁的机器人会赢。那其实那种就是要去磨练学术界啊这些也好，大家想办法去发展机器人。那现在我们看这个看起来好像是游戏，其实这个未来都可以直接转化成商业运用。这个其实是很危险的。好，欢迎您回到新闻大白话的节目现场，我是钱子，介绍这1个小时的来宾。首先是耶鲁政治学博士郭正亮，大家平安。另外是资深媒体人谢寒冰，主持人好，大家好。以及政大国际关系中心的研究员严正生老师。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观众朋友，我们来看看罢免黄捷，现在说是首阶段的门槛已经达标了，而赖总统是不是下令要搞大罢免呢？这个启示有没有可能让赖总统缩手？我们说的是草屯镇镇长的补选，我们看到国民党几乎是碾压民进党，于是呢，有人可能会拉说，赖清德你要想一想，或者民进党你恐怕要改弦易辙。可是呢，在民间团体的这个罢免的战报，现在不断的传到大后方说，不要缩，不要退，因为你看到呢，像是这样在网络上面流传说要罢免蓝营的立法委员，包括在台北市，包括在新北市，已经好多人达标了。王宏威、李彦秀、罗志祥、徐小新包括叶元之、张志伦，以及在桃园的牛许婷、涂全吉和在台中的3位年轻的立法委员，说是第1阶段都达标了哈。那另外呢，我们看到在绿营的立法委员这边呢，有一个 We Care 的宣讲活动，说是在高雄要在1、2、3自由日这一天对抗这个傅崐萁以及蓝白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全台湾全国都在发烧讲的是大罢免。罢免傅崐萁们是他们打出来的 slogan， 说是有医护人员也在联署了。而在台中这个时间点呢，看到也是很多人至少从画面上面看到很多人都在做联署这样子的一个行动3个区2个礼拜以来，说是收到了6000件的罢免联署书我们可以看到呢，蓝营现在也说我要反制既然你来惹我，我就要反制。国民党要罢免4位女性的立法委员，那4位呢，除了双吴之外，吴佩益、吴思瑶，他们说要拉下这2位原住民的立法委员陈莹跟伍丽华那文传会的系统说要陆续和个别立委的办公室建立窗口，并且给予协助。那吴思瑶跟吴佩益被锁定，大家就知道了我们过去也讨论非常多，主要是这2个人的仇恨值高，以及撒卡都的关系，他们得票率都比较低。那我们看到呢，礼拜4说是蓝营有一些新生代的民意代表，礼拜4要启动罢免联署的摊位。要拼在过年前达到1阶，那我们的同事就在问，为什么是礼拜4？为什么不今天就行动？礼拜4到来还有4天，还有3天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呢，包括高雄这个地方也锁定了几个人像是罢免许志杰、黄捷说是一些民间团体已经收到了第1个阶段达标的这个收件3000份，那年底。过完年之后呢，就要拿去作为一个正式的一个门槛的申请，然后年后目标冲到5000份。白营的动向是什么？现在白成了绿转蓝的跳板吗？我们看到草屯的辅选结果，我们刚刚讲到了补选结果蓝营的得票率是64.8%。其实等于是2024年蓝白总统在草屯的得票率的总和。那个时间点，洪康是拿到35%，柯银配是拿到28%所以呢，差不多就是63%几乎是一模一样的这样子的一个得票率所以在民众党的存在，现在是绿营深处最深的恐惧吗？因为民众党可以让绿转白，而白再转投蓝所以这一些票后柯时代大家都在抢。
讲到了白营，讲到了民众党哦，现在他们的党主席选举即将启动了。我们看到蔡壁如跟黄国昌是唯二2个竞争者。蔡壁如说，他抛出了这个选党主席的5个承诺哦。如果民众党的主席柯文哲有机会回任哦，他一定会不恋战哦，就把这个党主席的位子完璧归赵。这是蔡壁如说的。而黄国昌说，这个时间点呢，我们要把这个工作都做好，不会辜负支持者的期待。可是党内的声音蛮纷杂的哦，包括我们现在看到呢，江河树哦，这个是台中的这个民意代表，他就说，现在党代表给你的支持度就这样而已呢？为什么？你要去了解一下。看起来他是完完全全支持黄国昌，甚至他认为蔡壁如根本不要出来选哦，这样子有道理吗？党内民主啊，哦，他说不要出来选，不要出来乱。来请教亮哥怎么看？我觉得罢免那个第一阶段根本毫无意义啦。我甚至认为应该要修法啦。你1% 就启动第一阶段，这种制度根本就是乱搞嘛。因为一定过的啊，本来就是啊，那不是叫大家都出来乱吗？我认为第一阶段就是要5%啦，然后第2阶段10%啦。那第2阶段通常是这样，没有政党介入，我认为成功率很低啦。所以真正的决定还是要回到赖清德，就是赖清德当然不会被那个柯建铭给骗了啦，他一定会具体去问吴思瑶，吴思瑶最了解状况。其实吴思瑶那个选区本来就没有那么绿嘛，哦，那你碰到了，那你怎么办啊？那而且目前这种就是朝野对立蛮明显的氛围啊。我跟你讲，每一个罢免，如果真的到了第2阶段要投票，一定都是 PK 盘，就是说你不要怎么想要冷处理啦，没有冷处理的空间呢，都是热炒，所以都是 PK 盘啊。那 PK 盘就要变成是你赢还是输嘛，就这样而已嘛，啊，那很不幸啊，你今年处理柯文哲处理成这样，所以我认为民众党今年就是民众党的报仇年呐，报仇年。因为补选我不一定有候选人呐，对，可是我先给你死啊，拉下绿的，我先泄愤再说啊。对，我跟你讲，这个只要是区域立委，民进党自己的人也知道啦。那有一些人，因为他选区比较稳，所以他讲话很大声啊。比如说林俊宪，林俊宪那个选区是绿到大概随便投都有60%以上啊。许志杰啦，凤山嘛，那随便选都有55%以上嘛，啊。然后比如说那个蔡易余啦，蔡易余也是啊。然后还有一个是不用选的了，那个人叫柯建铭啊。所以我跟你讲，民进党现在就讲大声话的都是一些第一个不能罢的，第2个不怕罢的。可是对不起，有一堆叫做不要罢的，他们都不讲话了。那只是有一个人很不幸哦，因为他是干事长，所以他要天天讲话。对，所以其实他天天讲话，就是每天都在累积仇恨值嘛。所以他现在很担心哦，都哭了啊，都哭了。因为他自己在跑基层，他就知道。就坦白讲，吴思瑶以前都是教育文化委员会，那在地方上都是跟纸风车合作啦，都是办艺文活动的人。思瑶姐姐，他很多都是中间票，对，他自己清楚。那现在很多人是见到他就说我不支持你了，因为你是党鞭嘛，所以你被谁害的？你被赖清德害的了，因为就是赖清德拜托他做干事长，那坦白说了，如果说蒙老大关爱的眼神，通常就是决定要让你选市长嘛，对不对啊？可是他又不敢，他不敢哦，目前看不出这个意愿嘛。台北市长你明年就要选了，对不对？那你也不选市长，那你当干事长干什么了？我觉得真的有点笨。有没有可能，如果他被罢掉，假设他被罢掉，他就去选市长，100%入阁了。入阁也不用去选了，不用选了啦。罢免怎么选市长啊？我跟你讲啊，以前我们就看到郑运鹏去当干事长，结果他本来也没有想说会选桃园市长，因为是林智坚出事嘛。郑运鹏是很聪明的人，他就知道我当干事长，我选桃园市长是稳死的啦。就是你怎么
弄这个局呢？所以我觉得真的有点矛盾。因为你是在这种蓝区，你不是在绿区，你当干事长，如果选台南啊、高雄啊，那你包赢了，赚到嘛。所以应该叫陈亭妃来当干事长。当然啦、对啊，不行啊，因为林俊宪会抗议。那就叫林俊宪来当干事不，长。我的意思就是说，基本上是绿的人当干事长，对选绿区会好选。那你这个是在蓝区，所以郑运鹏上次去选桃园市也没有办法选嘛，意思完全一样啊。所以我觉得啊，我们现在听罢免声音很大啦，坦白讲都是基层团体声音比较大，然后还有一个没有办法被罢的柯建铭，然后另外还有一些不怕被罢的绿区的选区嘛。那其他人呢？我讲白了，这个一大堆啦。国民党到时候真的要罢要对决，绝对不止4个了。左蓝的李博义，你不用担心吗？李博义，你有过50%吗？我跟你讲，只要绿营没有过50%的，大概都错了一蛋啊。都危险。不，因为蓝白只要结合，你就倒了嘛。那这个基本上，黄国昌是可以用这个筹码好好来跟国民党谈。就说，有一些罢本我可以支持你啊，明年县市长，我是不是也可以得到一些机会？你让我1、2席。比如说新竹市啊，对。或者宜兰县啊，这个就是要大谈判嘛。所以这一任的党主席，我说民众党就蛮重要的，他一定要第一个啦，你一定要，因为他蔡壁如现在连立委都不是，你平常怎么去发挥你的功能，很难啊。所以我们看党内的民调，就是支持民众党的哈，美丽岛就有做一个民调嘛，黄国昌高达75，对。那就是党内的支持度嘛。是啊，所以我觉得这个胜败已经非常清楚了。对，非常清楚了。来，请教彬哥。我觉得第一阶段过真的不是新闻啊，第一阶段才1%，谁过不了？这想要不过都很难吧？不过还谈什么罢免？那只是我就觉得他们为了去凑这个罢免的名称呢，有的时候凑得很好笑，什么大安强强棍，这个。这是在帮罗志强宣传还是？对啊，好像是在给他一个勋章。当然了，我知道他们要念的方式应该大安强强滚啊。对了。可是这样念起来，大家都会念强强棍啊。然后呢，傅昆萁那微光花莲，你是在做什么旅游报道，还是说有很文青的感觉？对啊。然后丁学忠什么拔丁工人，这什么鬼啊？我就觉得不要硬凑这些名称。还有涂全集是全力一击全力一击感觉也是很不错的。是啊，所以我觉得还蛮好笑的。这些人是想不出梗来的。然后他们罢免势在必行啊，这就是赖清德的意志啊，他们就一定会去这样做。不管怎么样，赖清德一定要试这一次，只是试下去结果如何，这个可很难说。对啊，现在他们自己同温层内部是认为说，我们一定会罢掉他们好几个。可是你不要忘，你们也有很多人可能会被罢掉。这个大家都一样啊。我跟你讲，最好的状况是大家回到原点，就是你罢我1、2个，我罢你1、2个，最后回到原点。那不好的状况是什么？搞不好到时候会不会搞到后来，你们民进党被罢掉的人更多？那会不会就搞笑？这样还会联动到明年呢？是啊，对啊。那你明年你9合1大选怎么选？对啊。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吴思瑶为什么哭？其实他是宝宝心里苦，宝宝不能说啊，他没办法说，对吧？因为他也不能讲说我现在不想干市长了，他不能现在退缩被骂得更惨，对吧？然后你知道他多惨到什么地步吗？因为我跟思刚最近常遇到，思刚说他现在走在路上，人家问他第6号说什么时候罢吴思瑶，就是这样子啊。对啊，这就是这样的状况啊。所以我觉得吴思瑶真的是他自己要小心一点哦。你再继续在那边喊罢免，到最后搞不好你就是第一个被罢掉。他会入阁了。是啊，那去入阁 OK 啦，我会觉得看到时候入什么阁嘛。然后至于说许志杰跟黄捷，老实讲啊，他们2个也罢不掉。对啊，根本不太可能罢掉，那就只是出一口气而已。所以我是觉得在野党其实应该要因为你们的量能没有像政府有这么多资源，你们还是要集中在几个可能会被罢掉的人身上。你把遍地开花其实没有意义，只是分散你们自己的能量。那至于说蔡壁如呢，老实讲，我真的搞不懂他为什么要来选这个党主席。因为说实在话，虽然对他是民进党创党元老，过去也是柯文哲的左右手，可是他离开党的核心很久很久。他说半年没有进过党中央。对啊，你连党中央都半年没进去过，你怎么会认为你选得上党主席呢？虽然他这次还是选上了中央委员，但是也才31
31个人票支持他很差哦，其实票真的不高。第5高票。然后以现在不管是声量也好，或是支持度也好，或是整个论述能力也好，老实讲都看不太出来蔡壁如他能够有胜算的地方。那甚至呢，整个民众党都看到了什么？当初柯文哲托孤是托孤给谁？是托孤给黄国昌嘛？不是你嘛？所以民众党毕竟是柯文哲创立的党嘛，所以整个意志还是以柯文哲的意志导向为中心嘛。所以我是真的劝蔡壁如姐，你真的是要仔细思考看，你真的要持续选下去吗？我是觉得选下去对你没什么太大意义。可是他说，如果这个柯文哲出来之后，他会完璧归赵，把党还给柯这文哲。个任何人都一样吧？你敢不还吗？好，请教严老师怎么看这个大罢免？哦，我想第一个就是我们过去看西方的选举啊，特别像英国这种所谓的补选，他们叫 by election 啊。那通常 by election 就是一个指标啊，像英国上一次保守党输得很惨，就是前面就有那种补选嘛。那这个补选就是一个指标。那如果按照欧洲的方式，我想台湾不一定适用了，就是当你补选的时候，现任执政党输掉，那就表示你下面的选举会输。那我觉得说今天看到草屯这个情况，要是我是执政党，我是不会去碰啊，就是说因为看起来民众对你并不是那么满意，而且特别是你看到了，刚才我们也讲了，民众党跟国民党如果在结合的时候啊，不管是说今天选举，或者是说来罢免你，那个声量可加起来。就像刚刚亮哥讲，你只要不到50%的，特别是你是靠着对方分裂的，然后当选的，大概都会有危险，所以你这个要去计算一下。而且民进党今天如果想要遍地开花，全大罢免，大罢免就表示说不可能每一个人都被讨论到，那你要火力到底要在集中哪里？那你还不如干脆就集中几个比较合适，因为即使你今天绿营掌控了媒体，你这么多的社群媒体，你要把大家的注意力放在很多平常也没有人注意到的蓝委上面，那我觉得真是浪费时间。这因为他们也引发不了那么多的争议或仇恨值嘛。那同样的，对蓝营来讲，你不能不罢免。不能不有动作要去罢免几个，可是我觉得你怎么都是只挑女性为什么？对，为什么只挑女性？这个有点，我也觉得很奇怪。这个不好而且你还挑2个原住民的立委，我觉得这也不好。我觉得你应该要挑几个男性，不管怎么样，你都应该要稍微做点平衡。那至于民众党方面，我觉得主席选举既然你是一个所谓的民主政党，你就让人家来参选，虽然说。感觉上好像应该要团结要怎么样？就是巩固一下领导中心，一个人选就可以了。可是我觉得多一个的声音还是比较好的。虽然我觉得不会赢啦，但是呢，至少表达就是说我们民众党不会因为这个好像在这个面临这个状况之下，放弃了一个民主选举的原则。我觉得这个还是不错的。